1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要带您到北投这一间客家餐厅品尝它最著名的招牌菜，就是用苦茶油来炒虾饭。老板娘每天要翻搅超过6公斤重的锅饭，那么让米饭和茶油均匀受热。只是这一甩锅10多年，手都变形了，还好儿子来接棒。北投街上这一间客家餐馆屹立将近20年了，卖的是家传2代的家乡味。苦茶油是我们台湾特有的一种食用油，It's protect your stomach。老板谢伯勋亲自介绍，茶虾饭一定得要尝尝。米饭白中透黄，却又粒粒分明，全得要靠大厨的手劲儿。客家人常用的茶油，大火炒鲜虾，留住油中的虾香和余热，才能够炒饭。这个步骤是我妈妈做不来的。当油均匀在这个饭粒上，而且第二个，它就像倒麻糬一样，就越倒这个饭就会越来越 Q。2台斤重的饭，再加上这个锅子4斤6斤。茶虾饭其实是谢伯勋的外婆为儿女制作的，用营养的茶油炒饭，对胃特别好。只是得卖力挥舞6斤重的饭锅，谢伯勋的妈妈几乎手腕都快变形。没有办法炒了，一个手这一段我长期累积这样子做做到现在这个都没有力气。从那个阿根廷，这个都是阿根廷的鱿鱼，我们不是外面。尽管手再痛，蓝秀娟还是亲自掌厨。她说店面不大，却很温馨，要让来这儿的客人有家的感觉。来到我们这个店都有一种好像回家的感觉啊，就是比较很温馨啊。只是做儿女的舍不得母亲忍着火炉热又忍着痛，决定接手餐厅大厨的工作。刚开始厨艺是一窍不通，天天练习，还常常被挑嘴的客人半开玩笑说要退货。他就常常会指明说，要我妈妈炒。可是现在客人会反而问我说，我要你炒。不必妈妈在一旁指点，谢伯勋自己就能煮出一整桌的客家菜，从小吃到大的味道就在小店里面氤氲飘散。苦香透干的茶黄色滴入饱满客家味，和海的鲜美共舞，传承2代的节奏，演绎饕客难忘的感动时刻。